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欢迎来宾前立委孙大千、孙委员。大家好，台大哲学系教授苑举正老师。思敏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彭华干哥。主持人好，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赶快要来关心到的是今天的头条焦点哦。习近平抛出的“15+5”计划，并且呢，在谈话中特别也提到了对台从过去常常提到的统一大势，现在缩减成只剩下反台独，怎么一回事？我们今天会做解读。另外也会来关心大陆的11长假到来了，中国富人的风出国，他们是真复苏还是假繁荣？今天都会一起来做关心。好，我们先赶快来看到今天的几个火线话题，习近平抛出的“15+5”计划，未来我们今天会来特别就一些比较细节的部分做关注。他会把他的主力放在拼军事上面、拼科技上面，还是全面的来准备备战了呢？这一次其实网络上面也传出了，有没有可能是习近平主席将会交棒的一个重要关键节点呢？这个都会做关注。再来就是针对台湾的部分了，对台论述现在大幅的缩水，过去喊的统一，现在只剩下反台独，怎么回事？是战略的调降还是怀柔新招呢？最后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中国富人在近期狂出国，从10月1号开始，这个大陆放起了长假哦。可以看到非常多人现在疯出国，怎么回事呢？世界似乎已经成为大陆人的后花园。这一波旅游潮代表中国经济的强烈复苏吗？今天也会一起来做关心，赶快来关心，在10月1号，也就是今天哦，见证70周年的前一个晚上。记者招待会上面，习近平主席发布了重要的讲话。他说呢，接下来10月份会召开20届的4中全会，所以在这个上面会特别提到了“15+5”发展的未来目标计划。他说要把它计划好，并且把它规划好，并且强调要紧紧的落实，包括了新时代新征程党的中心任务。所以节目一开始我们要来关心“15+5”计划可能会有哪些比较具体的目标，不管是在军事上，还是科技上，还是在备战上面呢？当前内外又有哪一些对于中国来说是比较大的挑战？更敏感的事情是，有没有可能外传的习近平可能会准备交班吗？委员怎么看？所以我想，之所以会有所谓的“15+5”，就是每5年定一个目标，然后这5年这个相关的部会在这个先前就做好规划啊，然后在5年内希望达成一个什么样的一个进展哦，所以所谓的“15+5”就是第15个5年计划了哦。那么按照他们过去这个中国大陆的一些相关的惯例啊，或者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中国大陆现在的经济发展的状况跟目标，其实在过去他们几乎是每一个5年计划的达成率都相当的高哦。那么在这一次的这个未来的5年计划，所谓的15就是接下来的5年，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说，这当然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宣示哦。那么特别是中国大陆，其实虽然是以习近平为核心，但是他们在分工职能上还是属于这个集体的智慧的一个凝聚哦，所以这个“15+5”显然它不会是一个照本宣科的一个官样文章哦。那么这也是为什么外界每一次看到这个5年计划的时候，都会很认真的细读哦，因为细读这个5年计划才知道说接下来中国大陆经济发展的走向在哪里，特别是很多这个国际的各个产业或者是这个法人投资人，他们也会看着这个5年计划来决定他们将来投资的标的。那现在显然看起来了哦，媒体现在凸显出来的几个关键点，当然大家看到说，第一个没有提台湾了哦，那么只提反台独，那这是不是代表两岸情势比较缓和呢？我还是要强调，两岸情势是不是比较缓和的关键不是在北京政府，两岸情势能不能够比较缓和的关键是在美国跟民进党。美国跟民进党要不要持续的玩火，这关系到两岸接下来是战是和。就如果照现在这个走势继续走下去，持续玩火，持续武装台湾，然后把台湾变成豪猪，然后进行全面备战，甚至美国的军事教官都进入台湾来进行训练了，那你就是把台湾推向火坑啊！就算他“15+5”一个字都没有提台湾，他最后还是有可能会动手哦，所以千万不要以为说这里头没有提到台湾，好像就高枕无忧了，这个台独分子就可以高唱凯歌，觉得未来5年是好日子要来临了。我觉得这样的想法太天真了啦。但是有2个重点是我认为中国大陆现在持续会努力推动的，就他们也看到了现在国际情势的发展啊，你看到美国走向了保护主义，你看到了美国走向这个单边主义哦，所以事实上对中国大陆来说，它现在最关键的2件事情，第一个就是突破关
键的核心技术嘛，他们最近一直都在做。我们待会会讨论的升腾910C，甚至这个华为升腾，接下来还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这个产品会推出来。包含我们最近看到的中芯国际，在这个 DUV 的这个打造上已经有了一定的进展了，甚至我们看到了一些讯息说，重复曝光就可以做出5奈米的晶片了，都可以做得到了哦。那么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看得出来说，中国大陆现在正在积极的全面要试图突破。这个过去这1-2年间，从美国跟西方世界对他所做的科技围堵，所以关键核心技术的突破，我相信这是未来5年非常重要的一件事。因为所谓的关键核心技术，就是我们现在讲到的晶片的技术。那么这些技术包含 AI 的技术，这些东西都是关系到未来国力的发展。那么第二个大家看到的。可能的重点就是改善民生哦。那改善民生，其实我认为习近平早在几年前就在做了，就是所谓的共同富裕计划嘛。就你现在如果去上海看看，你会发现上海的民众搞不好比台湾的人更有钱。我每一次去上海的时候看到都很惊人的，上海那个金铺的门口排队排人龙的。我第一次看到那种卖金子、卖黄金的金店。每天经过他门口都在排队，就跟在Chanel门口排队是一样的人潮，我无法理解。我就想说哇，然后呢，所以当你发现说为什么中国大陆在这一次的中美关税战没有被打垮，原因是因为他前一段时间就在推共同富裕了嘛。所以我常常讲说，中国大陆14亿人不用多啊，4亿人能够出来消费。这个市场就比美国市场大了，美国也不过就3亿人而已啊。所以如何让这个共同富裕这条路继续走下去，改善民生，促进更多的内需，我认为这是中国大陆接下来在未来5年它一定要做的。因为接下来的这个中美也好，或者是这个中国跟其他国家之间的关系都在混沌未明的阶段哦，所以它必须要先这个扶植自身的消费力量，才能够有一定的底气啊。好，确实哦，现在在不一样的地方是，现在中美的对抗格局已经变得越来越强烈，所以接下来的15计划其实定的也很细节了，很细致，就是要拼科技、高科技产业的发展，还有民生哦，要经济要富强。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继续请教苑老师又怎么看？刚刚提到习近平这一次不像以前主要谈这个统一，不只谈了反台独，怎么看他的这个策略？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件事情也想要请教苑老师，有关于外传的习近平有没有可能交班的这件事情，2个问题。我是从事于文字工作的，所以我对文字的解读特别敏感啊。我仔细看里面的内容当中的话呢，我觉得大家解读上过于乐观。首先的话呢，我们来看坚定不移贯彻1国2制方针的话呢，这个不是讲给我们听的，这是讲给港澳地区听的，因为他们现在正在进行1国2制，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的话呢，这个对于我们来讲的话呢，提到是我们的一个选项，你要不要1国2制？你现在马上做决定。然后接着的话呢，要这个深化两岸交流合作这件事情的话呢，是民进党刚好阻止我们要深化交流合作的所以说呢，现在台湾本身来讲的话呢，在民进党阻止的过程当中，大家义无反顾的，包含我，就是继续往大陆参观访问，目的是为了和平，然后再进一步，这个选项也是在我们手里所以说你愿不愿意去，敢不敢去这个事情也说了，就民进党来讲。然后第3点，坚决反对台独，这个是更重要的讯息，因为目前《华尔街日报》里面讲出来，大陆跟美国谈判的时候，不能够说是你不支持台独而已，要坚决反对台独，这个讯息非常重要。因为什么呢？因为这3点一合起来的话，其实基本上讲起来，才弄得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大家一听言有这个讲起来非常清楚，只是有一句话还没有讲清楚，就是按照国际的法律条约来讲，就是说是这个开罗宣言跟波茨坦公告，你们这个部分讲到台湾就是中国的一部分，这个讲起来是整个连贯性的。但是这个四中全会20大四中全会在10月20号召开的时候，要定那个15计划的话呢，这个不是，这个是经济计划，它不是计划经济，大家要搞清楚。而且14.5的话呢，交出一张非常漂亮的成绩单，几乎可以说是100%实现。那你刚刚问到那个问题的话呢，会不会交棒的问题的话呢？这个问题其实我觉得哈了，到目前为止看不出来有任何的迹象，因为到了2027年的时候，那之前的话如果没有任何的动静，如果有动静的话呢，有某一位人士特别受到这个大家的瞩目的时候呢，这个时候你可以觉得有可能。但如果没有这种情况下的话，我自己看到，我觉得习近平作为主席的话呢，他身体很好，所以说2种要这个下来的这种传闻几乎没有。为什么？因为他担当非常大的重要的任务而且他们这个团队来讲，我觉得大陆是犹如倒吃甘蔗，越走越好了。
好，所以我们现在关心到的是，在中国大陆的经济计划之下，我们也看到了说，确实现在经济是不是真的已经走向繁荣、走向复苏了？因为有一些具体的数字，我们在观众朋友要来检视，尤其现在开始放起了，今天开始嘛，11长假，大陆游客不只是在国内旅游，因为前几年比如说有提到说经济好像不太好，所以大家在国内穷游，但是现在开始有大批的旅客往国外去旅行了，这是来自于麦肯锡的最新报告指出呢，大陆的出境游全面复苏，消费者大举重返了全球的航线，尤其是来看到2025年国际航班的客运量比2019年还多了整大约是1成，其中超过70%这些月收入比较高，超过人民币3万元的富裕旅客，铁了心，他们认为说，接下来的一整年我们必须出国走走，次数多高呢？从3到5次，甚至有许多人一年出国超过5次。把世界当做了自己的后花园，能不能这样子来看？就说中国经济真的已经全面复苏了，有这么的乐观吗？那另外，近期韩国也开放了签证，因为跟美国的关系不好嘛，让大陆的朋友来。那这些国家能够抓住中国旅客的商机吗？干哥又怎么看？中国人呢，全世界中国人不是只有台湾人啊，台湾人是勤俭的美德啊，所以台湾人那个隐形的富豪有多少你都不晓得。我们有常常讲一句话叫"惨屌啊，田桥仔"，田桥仔就是我们台湾人的特性，因为完全你看不出来啊，他外表看不出来。现在大陆这种人啊更多了，所以11国庆8天连假都跑着要出国。我说今天真的是他们说在2019年就是那个才是正常的时候嘛，结果呢，到了2020年就发生疫情，对不对？对，2年到了第3年还没有完全复苏。可是麦肯锡的报告就说，哇，这个中国市场这个消费的5大惊喜的报告，他讲说，这个已经完全恢复到了这个2019年以前的水准，而且2025年的第1季跟第2季分别比2019年成长了9%跟13%，那是你用数据上的统计。我告诉你，麦肯锡不止，为什么？因为坦白讲一句，你说我们常会在就是影像上的那个印象是中国大妈到处扫货嘛，对不对？但你不晓得那个是行为上让你看得见的，但有一些是在商务旅客上是很难统计到的，因为这些人不想曝光。他们到了一个地方去，他们所购买的精品的数目跟数量常常是真正的国际统计不到的，统计不出来的。为什么？因为这里面也牵涉到很多个人的喜好比如说真正有钱人他们的那个消费习惯，他是不想要张扬的，所以你就晓得说，比我们所想象的数字还高得多。这里面他们发现43%的中国大陆旅客，他们坚持要住什么？要住连锁品牌的饭店。说以前中国大妈不是这个大家一起这个揪团，然后住到一样的饭店，大家就很开心很快乐都是乡亲在一起吃饭，一起shopping 但是现在不是这样，现在他们现在已经发现那个行为模式改变，怎么改变？有接近一半的游客中国大陆出国的游客就是11这个长假，他们这个游客，他们有47%，接近一半的人干嘛？选择自由行。干嘛？自由行的意思是什么？你知道？就是说我不要被你赶鸭子，我不要被那个恶导游，比如说跑到其他那个某些地方去的时候，东南亚落后地区被那个恶导游牵着鼻子走不买就把你赶下车，这种他们现在绝对不会去吃这种亏，所以他们现在不赶鸭子。然后呢，在10年前是完全不是这样的情况。那原因就是什么？自由行可以代表他们有更多的自主权，就这样。那你要自主权的话，是必须要在什么样的条件之下？很简单，就是他们会把以叫月收入在3万人民币以上的视为就是高消费群嘛，对不对？对。那但是呢，他说，你认为说3万元就是大手大脚了吗？不是，比3万元高的人多得多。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韩国最近他已经开放了签证，就是说免签证入境可以待2个礼拜。那现在呢，他济州岛本来就是什么？本来就是进去一次的话，可以待30天的免签证待遇。
那这一次他们就是针对11这个长假，发动了更多这种优惠活动。那韩国这个地方就是11长假大陆最主要的一个据点，然后再来是什么？再来就是大阪的那个世博会、世界博览会啊，日本、韩国还有哪里？再来是东南亚，没有台湾啦。所以我们这个政府不知道在干什么啊？为什么？因为11长假是我们赚钱最好的机会啊！结果现在我们到现在还是不开放两岸的那个就个人的那个旅游，对哈，连那个团客也不能来啊。那我们就损失多少钱？我一直在看，他说什么？你知道一年现在有7.5兆台币的观光财，我们1块钱都没赚到，你要不要哭啊？我要哎呀，对岸的同胞，我们欢迎你们来了，真的希望有一天我们终于能够解禁，看到你们来帮我们的台湾这个样子，你不要指望。而且其实坦白讲，我觉得如果现在去上海哦，你就会发现，其实中国大陆全面针对很多国家都开放免签了。对，54国，大陆的观光客现在非常多啊。以前你在浦东机场的时候，其实也许相对可能比较冷清，现在不得了了。那个浦东机场人山人海的。所以刚才这个问到说，是不是中国大陆的经济复苏了？如果你仔细看一下中国大陆的相关数据哦，这中央的统计数据公布出来的，其实在这一段时间，内需的力量其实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而在内需力量的这个内部消费里头，观光客也扮演了一个这个很大的一个推力。所以其实我认为中国大陆全面开放免签这件事情是一件很聪明的事。对啊，当然了。好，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讲堂。好，观众朋友，今天的纯军事消息，我们带大家来关心的是大陆的火箭军王牌基地。今天有2个基地正式的曝光了，等一下带观众朋友一起来赶快看到哦。首先，我们等一下会关心到的是东风26，现在确定锁定的是关岛。另外一款我们会来关心的就是东风17了，锁定的则是台湾。中美飞弹竞赛正式开打，谁输谁赢？等一下一起来看。赶快来看到刚刚讲的2个重点基地。首先看到来自于《纽约时报》报道的第一个基地，就是在安徽的611旅。现在我们先来看到它的发射台啊，已经翻倍了，来到了36座。部署地区主要是要威慑亚太地区，被称为是关岛快递的东风26。好，这是东风26。接下来第2个我们要来看的是东风17了。距离台湾非常的近，只有579公里，所以这个被视为就是要锁定台湾的一个武器。好，我们先来看到2款的武器的性能做一个对比。首先来看到东风26，它的最远射程达到了4000公里，重点是它可以装核弹。那么它的特点是以公路机动为主，战略用途主要正则是第2岛链的关岛哦，还有区域上面的封锁。接下来我们要看到是东风17，最远的射程达到2500公里，是属于常规性的武器。那么它是高超音速、可变轨的，成为了目前主要针对台湾的一个主力。根据了解，它是可以突破任何的拦截都没有办法给它拦截下来的，速度是5马赫。好，节目一开始我们来关心，请孙委员带我们看解放军现在东风26，根据了解库存已经达到500枚了。美国智库认为说，这将让美军是无法干预台海的，真的是这样吗？美国有办法压制吗？委员怎么看？对，我先从几个层面来看这件事情哦。就是自从美国这个迅雷不及掩耳的轰炸过伊朗之后，再看到卡达莫名其妙的在美国默许的情况之下被以色列轰炸之后，现在全世界跟美国不太对盘，或者可能将来预测会不对盘的国家，现在都开始提高警觉了。那么甚至你就看到像中东这些国家，连沙特都要跟巴铁结盟了，就是因为过去沙特长期以来是依赖美国的，现在他想一想，美国实在不太可靠，我还是要多拉一个盟友来作为保障。所以不要说是中国大陆在做这个部署了啦，我相信全世界所有的国家跟美国现在不太对盘，或者可能将来会不对盘的国家，都做了相对的部署了，因为谁都不知道美国会不会玩同样的在玩这一手的这个策略来打击你。
那事实上，对于军事的这个装备的部署本来就是一个铜板敲不响的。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呢？就现在这个《纽约时报》登出来说，中国大陆部署了多少飞弹在哪里部署了多少，就是为了针对美国。可是他有没有回过头来看一下，那美国过去这1年在亚洲部署了多少是针对中国大陆的？他在菲律宾、在日本、在韩国，他在这条防线上他布了多少飞弹呢？那如果你是北京政府，人家都布了这么多飞弹了，你不布一点，这还得了吗？所以我说这叫做一个铜板不会响你知道吗？这2个铜板才会响的。所以当时我们看到那个时候的这个古巴危机，就是一个最有名的例子啊。今天如果苏联要部署，美国就动手，没有办法的。连美国都不能够容许苏联在古巴来部署飞弹了。你现在美国在中国大陆这个第一岛链的这条防线上部署了这么多，摆明了就是针对他的飞弹。然后呢，你叫他摆在那里束手待毙吗？或者你跟他讲说这些飞弹不是打他的，不要误会，这些飞弹是打中亚的或打欧洲的，他会信吗？所以我说，其实这个始作俑者是美国的部署，美国大量的在部署飞弹，所以中国大陆当然必须要采取这个被动，必须要采取同样的这个态势。那你说对？为什么要做这个关岛快递那当然是因为如果台海发生战争，所谓的这个区域戒指或者是这个反介入，其实当然关岛是大家认为是最有可能的美国的第一条的这个前线所以对关岛也好，这个采取一些威慑的力量，某种程度就是希望让美国知道说你不要介入，未来如果台海会发生任何事，你就站在一旁看就好了那么甚至你看到像东风17针对台湾，其实我觉得这也不太意外啊。所以其实我觉得还是我要强调那句话，中国大陆不会主动的攻击别人，从历史以来我们看到的就是如此。现在所做的这些布局，我认为都是有威慑的意味，有嚇阻的意味。做这些动作其实都只有一个目的，就是他根本就不希望发生战争，所以他要告诉你不要介入这件事，或者是不要玩火啊。好，中美现在也等于说是这个飞弹的竞赛也全面的开打，大家都在提升自己的威慑力。那美国也直接点出了一个具体的数字，就是4年，他说解放军增加了50%的飞弹，达到了3500枚。所以现在美国也希望再一次的加强自己的军工产业链，要火力全开。他们最新也喊出了一个数字，是来自于赫格塞斯自己说的，要将导弹的产量再增加3倍。那他也列出了12项会优先来做增产的武器，包括了爱国者防空导弹，还有远程反舰飞弹跟增程型的飞弹，还有精准打击的飞弹。但是呢，他们从生产到完全组装需要2年的时间，就被看笑话。到底美国会不会被大陆给彻底的甩开呢？苑老师要怎么看？告诉大家一个消息啊，这个大陆驻联合国的副代表叫耿爽最近突然提出来，希望美国能够放弃所有的中程导弹，然后呢，实际上呢，就是针对于这个问题做回答，就说你要不要军备竞赛竞赛的话，你不放弃，我们也来，对，那么这个中程导弹其实很敏感，原来是美国跟俄罗斯签的。现在美国的话呢，片面先撕毁，俄罗斯讲说那我们也来生产。那现在的话呢，就是中国讲说，美国你要不要考虑一下你要不要放弃？如果你要搞的话呢，我跟你讲海格塞斯讲的话都不用相信了一个做节目的主持人，我说这良心，由我的身份来评论他，就觉得有点浪费时间。但是我觉得为什么这个事情他不可能追得上中国呢？主要原因，第一个他人手不足，做军事科技的话，那个不是一般的工程师，那个是要非常非常高速。那美国现在本身来讲的话，这个人手在发展的话呢，尽量外包的情况下，人手第一个不足，第二个的话呢，它的材料不足，主要是稀土不足。所有的进步的军事科技里面所产生的，尤其是这个导弹性质的，这个导弹要能够察打一体，这个察是靠雷达，那个打击的话是靠他们的新的燃料或什么的，就是没有办法达到这个部分。然后第三个，美国生产的军事科技所产生的导弹成本太高。真的是成本太高。如果一下来3倍，如果海格塞斯这种讲法的话，也可以稍微了解到，因为美国的军事预算大概1兆美元就那么多嘛，所以说现在的话，把所有将军叫过来说，原则上为了要生产多一点导弹，你们通通得滚蛋大致上就这种消息所以大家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呢，就可以感觉到说，目前为止这个大陆的这个导弹的设施的生产因为这个是的确以航空母舰配合导弹的发展是大陆新的策略请记住，
大陆现在要打一场跟过去完全不一样战争。在93阅兵的时候，你可以看到大陆的武器绝大多数是属于系统性的、跟立体性的、跟无人性的。为什么要做成这样子呢？因为大陆所有的你看得到的武器都有无人装置，然后这个无人装置里面都配有雷达，就是构成一个完整的系统啊。至于说你讲到说是那个东风17是针对台湾的，其实我还是有一点怀疑，因为我觉得所有的导弹都是针对美国的。所有导弹针对美国，因为什么呢？因为对于美国来讲的话，第一岛链、第二岛链你一直打到这个夏威夷本土的话呢，那么他们都要能够打得到。所以说你可以看得到所有的导弹，那还有那个东风31、61，还有那个东风51，那全部都是针对美国的。好，不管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东风17是不是针对美国还是针对台湾，但是台湾这边也有所准备。我们今天要带观众朋友来看到是这个2款武器，说是能够对付东风17这款幽灵飞弹的，因为本来被视为东风17是谁都无法把它拦截住的。那现在这2款到底能不能治它呢？等一下请干哥来看。第一款是天宫4，它具备变轨功能，有可能拦截极音速飞弹，但是实战的难度很高。第二款是铺路爪雷达，它有东亚之眼的称号，美国也承诺会做全面的升级。但是大家现在担心的是，在中东的战事发生的时候，以色列空袭卡达的时候，大家还记得吗？当时被质疑是完全失灵了，根本就被美国给完全控制住。真的，这2款武器能够拦下东风17吗？干哥怎么看？好，那个我先要讲 PavePol 就是铺路爪雷达，在新竹乐山基地的铺路爪雷达，先跟各位讲，开车上去只能开车上去，因为不可能坐直升机上去，因为它在半山腰上面，开车上去。上次我们蔡英文总统上去过，开了2个半钟头才上去，下来比较快一点，要两个钟头才下得来。好，非常偏远的地方，你知道为什么吗？它就是终端高空防御系统，是美国只在海外部署的2组，它的成本是400亿台币。那400亿台币当时是砸大钱，在台湾装这个东西。那坦白讲一句，非常的机密，因为大家刚开始都不敢说实话。为什么？因为这套系统是可以侦测到周边所有国家，包括印度在内，当然主要目标是大陆，所有的弹道飞弹，只要你一启动，它马上就侦测到了。你一启动，发射的瞬间，乐山雷达马上锁定这个目标，然后美国就要下决心，是不是要启动防御系统？也就是说，像萨德像那样的系统，直接拦截。也就是说，当没有预警的时候，萨德系统它就必须要打飞弹上去了。好，我举例，在去年5月的时候，不是有个飞弹飞过我们的头上吗？然后是日本防卫厅告诉我们，刚刚大陆已经发射了1枚测试用的飞弹，叫东风5型，飞过了台湾海峡上空。其实它就已经飞过了花莲的上空。然后它飞过去，但是国防部马上就说，我们没有发布预警的原因是因为这枚飞弹是进了太空。所以不在我们的防御范围之内。我们很想大笑，为什么？岳老师已经在笑了。平常乱发预警，现在这个就他进了太空，然后你就认为不关你的事了。所以我们的铺路爪不涉及太空就对了。我们是铺路用的，我们是铺太空的。这根本就好，我觉得我们现在讲的不是笑话，而是就是身为国家的机构，要用这一种方式来卸责、来撇清。铺路爪雷达，我坦白讲一句，它是一个非常精密的雷达，没有错。但是为什么没有告诉我们？我觉得现在这个问题还是一个疑问。但是我可以举卡达为例，卡达这次被修理了这么惨，然后卡达竟然完全浑然不知。好，外面就有人在讲了，其实铺路爪在卡达跟在台湾，全世界就只有这2套而已啊。我们不是中东的酋长国，我们怎么会花那么大的钱？人家卡达是光是石油就可以抵债了，结果卡达也没有预警，我们也没有预警，所以铺路爪到底有效没有效，这变成一个很大的问题。然后现在再来讲天宫4型攻势飞弹变轨，可以变轨啊，东风17一样是变轨啊，那叫什么？那叫先拼先，鹿死谁手还不知道。我现在告诉各位，从数据上来看，天宫4型要能够拦得下东风17，那都是理论。只有一件事情可以验证，就是真的打一次看看啊，就是大陆跟我们有一天友好了以后，你来试射，我来试拦，看看能不能够拦得到。以目前的技术范围而言，
洲际弹道飞弹跟战略核弹是拦不到的，而且东风17的音速可能达到25倍，所以我觉得很多报道我们就是看一看，把它当作新知，但不要尽信，我们还是要相信专业。对，而且就像干哥讲的，我那时候看到他说天宫4可以拦截，原因是因为天宫4会变轨。因为我不是军事专家，可是我那时候第一个疑问就是，人家变轨，你也变轨，那这代表什么意思？你的变轨就可以打到他的变轨吗？是 suppose 你变你的，他变他的啊，各变各的，不是吗？对，所以这是好奇怪的逻辑哦。你说天宫4会变轨，那是代表天宫4很难被拦截。可是因为天宫4会变轨，它就会打下一个变轨的这个洲际飞弹吗？我觉得这个逻辑我实在完全没有听懂。对，讲实战，不要讲逻辑。好，谢谢老师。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接下来我们要关心是大陆的当时93阅兵让美国太震撼吗？最新消息，赶快来看到赫格塞斯他痛批美军肥胖实在太丢脸了，并且川普则是呛说敌人不在外面，敌人就在内部，美国是否要走向内战呢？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解读，赶快来关心，大家还记得吗？9月30号，赫格塞斯国防部长才紧急秘密召回了在全球的800名将领回到美国，这时候他们9月30号齐聚在哪里？维吉尼亚州的美国海军陆战队大学，大家在猜说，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大费周章，花这么多的钱把大家都招回来呢？现在谜底曝光了，原来是要听赫格塞斯说一些话。他说什么？他说痛批先前在美军内部推动促进多元性和包容性的这些政策，他认为这个是很有问题的，直接下令要把标准拉回当年在1990年代。现在呢，美国即将要用最高的男性标准来要求士兵们的体能，因为他说美国已经厌倦了肥胖的这一些军队。好，节目一开始要请教委员怎么看？难道是真的被93阅兵的阵容吓到了吗？对照美军的松散的一个场面，现在赫格塞斯决定要洗刷耻辱吗？委员怎么解读？对，我觉得的确很有可能就是因为看过93阅兵的朋友都知道那个场面是多震撼的。在我左手边这位就在现场这个观礼过。那么在那样的一个全球所关注的一个重大的阅兵的过程当中，大家就看到了中国大陆它不仅是这个军事装备的精良，更重要的是战斗的意志哦。我觉得作战其实当然装备很重要啊，可是真正的战力的核心哦，还是在于战斗的意志。所以这个93阅兵之后，不比没关系，就是一比笑死人了。就看完了93阅兵，大家再回头看一下那个美国当时的那个250、250的阅兵，基本上就像是迪士尼的那个每天下午3点的巡回这个花车游行一样哦。所以这当然后来就变成很多这个梗图，或者是很多影片都可以看到那个彼此的对照组哦。所以我觉得这当然这对赫格塞斯或者对川普来说，如果他们有接收到这样的讯息，他们当然会觉得很困窘哦，就是说这实在也太难看了。那当然赫格塞斯就提出这样的要求了。那我当然是觉得说，你能不能够恢复到1990年的标准，或者是说肥胖的这些将领通通都要滚蛋？如果要这样，我们长期待在西方或美国，那美国的将领可能会少掉很多，因为其实对，我记得美国将领都还蛮肥胖，大家可以看到那个新闻上，那个美国的那个参谋会议的什么参谋总长联席会议主席，那些都很肥胖所以如果要回到1990年的男性什么最高男性标准，我不晓得美军现在还可以剩下多少人哦。那但是关键问题是说，这样子就可以有战力了吗？我觉得也未必哦。就是作战这种事情，要知道为何而战。我觉得在美国这些年的一些相关的这个运作之下，我相信不要说美国人民不知道为何而战了，其实国际社会也不知道美国会为何而战。特别是在以哈战争这件事情最明显的，美国还是为正义而战吗？美国还是为人权而战吗？美国还是为平等而战吗？
为钞票而战，看起来不是如此了。所以，当你没有真正的战斗意志的核心的时候，你就算恢复到1990的这个什么最高男性标准，这样就真的能够提升你的部队的战力吗？其实我是高度存疑的。就是你必须要让你的部队知道为何而战，而且你必须要让他知道他值得为这个价值而战，那么他愿意付出。可是现在显然看起来，美国全世界都说服不了了，更不用说说服自己了。好，所以美国到底为何而战呢？其实现在川普他更扯了，他把矛头指向自己国内，他说呢，政敌就在自己的国内，不在外面的这些外敌了。所以呢，他说特别提到的就是民主党，他说民主党治理的城市简直就是无法无天，重点是这些民主党人他们是不会穿着这些所谓的外国军装的，所以他甚至表明说，接下来，我川普政府我们要进军到芝加哥去了，把民主党治理的城市当成是一个训练场。那比较糗的事情是，在这一场的这个召回的将领上面，川普也有说话嘛。那他呢在讲话的时候，讲到最狠、最激动处的时候，照理说台下都会有一些鼓掌声，但是全场真的是静默，那他就非常的尴尬。然后他也补了一句说啊，在这种时候，通常大家可以鼓掌等等，开了一个玩笑，但是还是没有人鼓掌，代表没有办法稳住军心吗？苑老师怎么看？另外就是把民主党当作训练场，是独裁信号吗？我首先要强调哈，93阅兵的时候啊，那个陆军、海军、空军啊，带着钢盔踢正步的时候啊，踢正步的人都是中将要搞清楚啊，那个是将官的话，踢正步的话，有板有眼，跟士兵一样。那海格赛斯看到这种情况下的话啊，我跟你讲，我确实是看到大部分的解放军都是瘦瘦高高，长得还蛮帅的啊，所以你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海格赛斯这种想法，那肥胖的全部给我滚蛋。其实你要了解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这个即使再肥胖的美国的这个军队哈，要去打芝加哥啊，要去打洛杉矶、打纽约，应该还是会成功的了啊，因为这打流氓啊、扫黑啊什么，这个基本上是成功的。但是我觉得这里面可以分成3部分来讲啊。首先，第一个的话呢，川普本身根本看不起这些将领。我刚刚就在路上想，还好我们3个都不是退役将领。我们讲到这个题目的时候，那个退役将领自己很尴尬，因为一个人能够发挥什么功能呢？大家每天听到退役将领就觉得不得了，因为长期来讲把它当成一个神圣的象征，这是第一点。那现在川普把这个神圣象征给拉开。那第二个的话呢，800多人，将近1000人呢，他跑到那佛罗里达，全世界各地跑回来以后啊，里面的话呢，叫海格赛斯这个有没有当过少校，我都怀疑的人，在那边讲话说你们啊这个标准原来讲的这个 Vogue General， 就是你们这个性别不明的这些将领，他妈全部给我滚蛋啊！然后这个第3点的话啊，完全没有顾及国家的安全，那个军队本身的需求，这是有原因的。因为美国的国防预算就那1兆美元那样子的话呢，我们刚刚讲那个题目，美国国防预算都在发展军事科技啊，这个川普基本上认为人根本没用，这些人的话呢，基本上的话呢，就是不是在军队里，要不然就在街头上混，所以他基本上是非常看不起这个军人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做这种事情的话，那这些人当然心里非常明白了，因为美国的将军随便来一个美国现任的将军到台湾来，那还得了啊，予取予求啊，对不对？这边700-800个在那边受窝囊，听着海格赛斯这个无聊的这个主持人在讲话，他们当然不会鼓掌了，因为美国这话呢，一般人是故意制造鼓掌，乱七八糟乱讲话就乱鼓掌的，你知道吗？现在一个人都没有鼓掌，就足以证明他真的是非常讨厌他。好，所以将军们其实心里面或许真的对这个国防部长或对川普都非常的不服气。那所以我们现在也会看说，川普接下来是打算用这个军队来打击自己的政敌吗？指的就是民主党自己。美国会不会真的如先前美国自己拍的电影走入内战？有没有这样的可能性？干哥又怎么看？有没有这样的趋势？几天来哈，你看那个洛城的示威还是没有减缓，所以这次竟然已经动了陆战队去了。陆战队 Marine 呢？你知道 Marine Corps 怎么可以随便动呢？好，那你现在已经连这个兵都你敢派的话，我觉得川普没有什么不敢做的，因为他要达成他的目标。其实老实讲一句，美国文化，老实讲就是说，其实他潜藏的不定时的炸弹，这已经成型了。也就是说，极右派的保守派啊，跟极左的那种进步派，他们之间的冲突。最近我不知道思敏有没有看一部影集，叫做《美国内战》。美国内战它刚开始播的时候，我们不太能够理解。等到我们看到最近的局势，我们就可以理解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白人的人口从2022年以来到现在已经下降到只剩下60%了。我们当时，我记得我小时候念小学的时候，我还记得美国黑人啊，美国人口有2亿5千万，现在是3亿嘛，当时黑人大概占1/10，然后有色人种其实不多，可是现在过了30-40年以后，
美国白人只剩下60%了。他说再这样下去，到了2040年以后，也就15年以后，他们恐怕会不到一半，也就降到50%以下。好，这个对于保守派来讲是非常大的。所以为什么那个柯克会被暗杀？因为他们认为说这个是我们文化之间的战争，没有用枪杆子不能解决问题，已经到了这么严重的程度了。他说这样子会造成种族灭绝，什么种族？白人至上主义者会被灭绝，这绝对不能接受。所以今天川普他这次赢得选举，也是因为这个主要的议题，他才能够赢得选举。因为白人现在有很大的危机感跟恐慌感。可是我们也要真正很客观的讲一句，就是说，因为他们反堕胎也反移民。所以，对于美国自己本身国内的治安跟品质，川普进行这样的政策，其实我个人认为是对的。只是他的手段不能够这么激进。因为这几天来加州的那些暴动，就是因为逮捕。你知道现在一天逮捕多少人吗？2000人。墨西哥裔、西班牙裔、拉丁美洲裔，甚至中国人，一天抓2000个。所以为什么要动用到海军陆战队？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这个手段是不是太过激了呢？对，难怪我说真的，美国的其实很多地方都显现出很不安定的，会发生更大的街头暴动或是暗杀行动。我觉得这个都不会让人家非常的讶异跟奇怪，因为有川普这样的总统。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好，观众朋友，今天我们要特别来关心在这个地点是在非洲的马达加斯加发生的一场大暴动，一场是由 Z 世代青年点燃的这一场怒火，现在在全国火速的蔓延当中。我们来看到的是，这些年轻人其实他们一开始只是透过社群的号召，那他们的主要诉求就是觉得自己日子真的过得很苦哦，就是长期的没有水又没有电，然后生活的不好。结果呢，在这样子的一个背景之下，政府还要求他们年轻人为退休金来买单，终于是完全的点燃他们的怒火了，所以也变成了一个全国的暴动，警民发生冲突，然后可以看到在当地有纵火啊等等的事件。那警方甚至出动了催泪瓦斯、警棍啊，开火镇压，被联合国人权办公室说这个叫做反应过激了啊，怒批他们。那另外，年轻人手上还举了这个，大家可以最近在国际新闻上常看到这个海贼王旗，画面上我们看到哦，很多的国家现在这一世代年轻人都会举类似的旗帜，意思就是反压迫、要自由、拒绝贪腐。那其实海贼王旗我们在节目上也常常提到，这些国家最近掀起的抗议活动，从秘鲁到印尼到尼泊尔到今天的马达加斯加，怎么回事啊？都是 Z 世代，他们都在抗议。那这一场的抗议活动，当然也波及到了许多的华人，又是华人。中国超商这一次又再次的被纵火，这一次的损失也非常的惨重，高达了5-6千万人民币，大约是840万的美元。那在这个中国超商的附近，有100多位中国人，他们也聚集在当地居住哦。那他们第一夜的时候，一开始是吓一跳，不敢出门。第二天，他们干脆就集结在一起，然后呢，他们就一起请了保安跟军队，直接荷枪实弹，就是围在他们自己的住家的门口，要抵抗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好，到底怎么一回事？这一场暴动造成了22死，数百人受伤。本来只是一个小示威，变成全国性的大暴动、大骚乱。它的背景是这样，就是说。他在开始发动反政府的游行的时候，连我们华人那个商人都很支持啊。为什么？因为，那个思敏，早上6点到晚上6点，你有水有电，到了晚上6点到隔天就没有水可以电。过一个礼拜又再轮过来，你生活秩序完全打乱。为什么？长期的政府腐败嘛，就是水跟电，我们基本的需求，所以年轻人 Z 世代上来。他们当初还没有拿海贼王的旗，他还没有跟印尼跟那些尼泊尔的这些青年们连线的时候，他们认为说我们只是我们的需求而已啊，
你政府怎么可以长期数十年来啊，我们的基础建设这么差？他们怀疑这个钱都不知道被谁用去了。所以说，当开始的时候受到老百姓很大的支持，可是你知道最后这个游行这个已经变质了，变成什么？变成游行人来打劫有钱人。你也了解，就是说，等于是说我们是被剥削的一方，那我们再去剥削别人，谁被剥削？华人嘛。对。为什么华人在那边开的成衣厂？我跟你讲，那老实讲一句，促进马达加斯加的那个很多都是从大陆去的，现在总损失已经到达了800万美金。所以你知道当地的华人的这个商人，他必须要雇佣当地的，不是流氓啊，雇佣当地的警察，跟军队来维持治安。所以我就认为说，这个也一方面也凸显出来，就是说，华人在全球各地都是勤劳成功的象征，但是在面对的暴力的时候，华人总是最无助啊，也是无辜的一群。那马达加斯加总统他已经亲自道歉了。可是道歉不能够解决问题，因为在首都这个地方，老实讲，都这样停水停电，那整个国家又将会是如何？我觉得他今天这个暴动已经造成22人死亡，他应该会比尼泊尔那个还要严重。为什么？因为他的问题不是短时间抓贪腐那么简单可以解决的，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在国际上会引起更大的关注。老师有没有关心到这个马达加斯加非洲这个国家？马达加斯加的话呢，我很熟了。40几年前我在东海读书的时候，我们那个里面就有这个侨生呢，是从马达加斯加来的。后来的话呢，更进一步关注他们不完全像非洲黑人了，他们也就是讲法语的了。它是法国殖民地的，也非常大，是全世界前3大的岛屿了。这个里头的话有3件事非常值得注意了。第一个是长期执政贪污腐败不断而且呢，长期都由这种贪腐团体来执政，大家人民很容易产生的这种排挤的效应，这是一个大家对这个政府。然后第二个 Z 世代的青年人是借助网络的发达，大家得到的讯息各方面来讲的话呢，在这种情况下，这个生得不得好生死化的不如好死，所以这种情况下的话，容易发生跟上次尼泊尔的情况非常接近就是意想不到的这种国家，原来长期的话呢，这个强制下能够维持的非常稳定，现在这个稳定也维持不了。然后第3点的话呢，就是说明了这个世界上当中，因为网络的出现就是导致你刚刚干哥讲到那个华商受到非常大的影响这个最主要的华商不管在哪里他们基本上的话做生意赚钱的话呢，跟当地的政府结合了。这是一个重要的原因了你在东南亚也是一样的情况。那所以说，当地的人要产生暴乱的时候，都会找华商出气了。华商成为一个被出气的重点，等一下请委员来带我们看。另外就是为什么都是 Z 世代，然后在这么多的国家，刚刚提到秘鲁、印尼、尼泊尔到马达加斯加，同一个时间委员怎么看？对，所以大家都称这一波的浪潮叫做海贼王革命。就如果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这个浪潮，从秘鲁、印尼再到尼泊尔我帮大家回溯一下，在15年前发生的阿拉伯之春，其实非常的类似。阿拉伯之春是发生在2010年的这个年末，一直到2011年初，从当时突尼西亚开始引爆的。那个时候叫做茉莉花革命，所以从突尼西亚的茉莉花革命，然后把突尼西亚的政权把它颠覆掉完之后，接下来就一路波及到这个埃及，所以埃及的穆巴拉克政权就瓦解了，然后到了利比亚的格达费就下台了，然后到了也门现在在内战然后到了叙利亚，这个阿塞德政权也面临了挑战，然后从此就陷入内战，然后到最近这个阿塞德就败走了，所以其实。当时的这个阿拉伯之春我只念了这几个国家，还不止这些国家，其实大部分的阿拉伯世界都受到了波及。那么你看当时的这一波浪潮，你再看这一次的这个海贼王革命，其实我就开始在思考说，它恐怕不见得只会在秘鲁、印尼、尼泊尔或者是马达加斯加了，因为它马上就会成为另外一个浪潮跟另外一个运动了那么什么叫做 Z 世代？Z 世代是在1997年到2012年之间出生的，我们叫它 Z 世代那么这个 Z 世代又叫做数位原住民，所以这些孩子出生的时候就是滑手机，就是滑平板的。
所以你说他们透过社群媒体来动员，这一点都不意外。可是各位要知道，社群媒体的影响力是无远弗届的哦。你说你阿拉伯之春当时还在阿拉伯世界，因为你要传递这个讯息啊，你要动员，你要得到更多的资源，你可能还要有一些地缘关系的协助吧。可是现在不是哦，现在你看到的是从秘鲁南美跳到印尼、东南亚，跑到尼泊尔、亚洲，现在要跑到非洲的马达加斯加。所以这代表说这个运动恐怕现在只是一个开始哦。那么接下来在全世界各个国家如果有面对同样状况，就年轻世代的不满达到了一定的这个顶点的时候，可能都会因为这一次这几个国家的这个海贼王革命而给了他们更多的灵感跟更多的激励，让他们也一起走上街头了。所以曾经有人说过，就是说一个国家里头真正稳定这个社会最重要的力量，除了中产阶级之外你能不能够让年轻世代满足他们的生活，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问题了。就如果他们不满足，那么接下来马上就是无穷无尽的这个革命的这些运动出现了。那至于说为什么要用海贼王，大家觉得很奇怪吧？为什么要用海贼王？海贼王是1997年画的，那个时候就是 Z 世代的第一年嘛。然后海贼王讲的是什么？他讲的是那个海贼这个船上的这个船长叫做鲁夫啊，就那个鲁夫船长跟他的草帽伙伴们一起去追逐梦想，一起去解放什么被压迫者的故事哦。所以 Z 世代这次之所以会用海贼王，不是随便拿个什么旗子挂起来的，是因为他们认为这代表他们的精神，他们的精神就是追逐梦想，他们的精神就是要推翻专制，他们的精神就是要打倒这个政府的这个腐败，这是他们想要做的事情啊。所以他们为什么会把海贼王这个标志拿出来？其实真正的原因是在这里的。地缘政治、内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线。接下来我们要带观众朋友关心的是中美的晶片战，现在进入到奈秒之争。华为现在同样的要翻倍扩产超车辉达吗？要多久的时间？等一下我们会来做解答。另外，成熟晶片也卡住了美国的帝国，等一下都会一起来做关心。现在赶快把焦点放在这一场中美之间的科技战，已经不是所谓的争分秒了，而是奈秒的对决。这句话不是我说的，这句话是黄仁勋说的。黄仁勋怎么说呢？最新他坦诚了，中国制造的晶片领域只落后美国几奈秒，这个已经不是世代优势，而是瞬间的一个差距而已了。好，另外一方面，黄仁勋之所以会那么紧张，当然了是有几个原因。首先，针对中国大陆的市场 ，H20现在被指控有反垄断法的问题。那针对美国市场，现在也被卡关，因为呢，黄仁勋本来要为大陆特制打造的这个 AI 晶片，现在是说能否通过美国的审查，也是一个巨大的问题。所以现在黄仁勋真的很头痛了。另一方面，他在看到的就是华为不断的在做超车的计划，尤其是要扩产它的 AI 晶片。我们赶快来看到它的具体的计划。明年910C 的升腾晶片的产量会提高到60万颗，大约是今年的2倍的量。同样的，升腾产线的这些裸晶的产量也会提升至160万颗，这个是60万，这是160万颗。再接下来，他也特别发布了未来3年的重点蓝图。他说要透过包括了蛮力扩张、大规模的串联跟科技政策来支持自己的策略。他目标很快的3年之后，2028年，他认为自己就可以超越辉达了。真的可能做到吗？那华为这一波扩张，对于中国大陆的 AI 晶片是不是重要的一个翻盘的第一步？委员怎么看？对，我想当中国大陆这个北京政府宣告说准备要封杀 H20的时候，其实某种程度就传递了一个讯息嘛，就是中国大陆对于 AI 晶片，他们已经有他们自己的管道了。那么现在显然看起来不是他们可以在国际社会上买到，而是他们已经有自行生产的能力了。所以他们对于 H20其实就摆出了一副不屑一顾的这个态势哦，甚至要进行反垄断调查。那么从这一点可以看得出来，当然就是代表华为在这些年来，在这个晶片的研发跟生产上已经有了很大的进展了。我们现在看到的华为的计划，我们现在一直在讲升腾910C，升腾910C 是2025年，就今年第一季华为就已经公布出来的升腾910C的发展。但事实上，华为从2025年到2028年，它有一系列的
新的晶片出来了。到2026年，就是明年的1月，很快了，明年的第一季，它有一个叫做升腾950 PR 哦，又超越了升腾910C。然后到了明年的年底，就明年的第4季。它有升腾950 DT， 它又再往上升级，然后到27年的第4季度的时候，它到了升腾960，到了2028年第4季度，它到了升腾970了。这是现在华为在推动的整个发展的这个 roadmap， 就整个发展的路径图。那当然，华为除了在这个发展 AI 晶片的方面不断的在进行迭代更新突破之外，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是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华为现在也在很积极的打造 AI 晶片的这个应用环境哦，就作业系统。各位知道，我曾经在节目说过很多次说。之所以黄仁勋能够绑架这个辉达，能够绑架全世界这么久，为什么 AMD 做不到？为什么辉达做得到？的关键其实不只是在硬体，更重要的一点关键是在软体哦，就是辉达花了18年的时间去打造了一个叫做酷达的软体，这是一个作业环境，在这个作业环境上可以很友善的去帮助大家把辉达的晶片做 AI 的运算的应用哦。那么因此这就是一个简单的作业环境，就好像我们对于 iOS 系统或者是对于各个作业系统的依赖一样。当你习惯用在这个系统上的时候，你就会在这个系统上依赖在这里了嘛。那所以酷达就被称之为什么？被称之为辉达的护城河，就是你要打败这个辉达，先跨过酷达再说。所以华为在最近这几年，他们也在做这件事哦。所以华为不仅是在芯片上有所突破，而且有它一定的规划的发展的路径。它同时在作业环境上，它也在开始积极打造。我觉得，如果今天华为照着它现在这个发展，在硬体上，在这个2028年第4季度，它的这个970出来，它一定有实力可以跟辉达一较高低在硬体上。那么这些年，如果华为在这个作业环境上也能够同步做出突破的话，那么我觉得当然这个未来对辉达来说，恐怕就是一个很悲惨的命运了。是好，那同样的问题再请教苑老师有怎么看？2028这个关键年哦。对，这个关键点的话，这个3件事情合起来啊，首先的话呢，蛮力扩展里面讲的主要的意思是说，大家发展的方向一致，朝这个方向来讲，现在不讲什么策略，就是说什么呢？这个方向是什么呢？我坦白跟大家讲啊，就是说在 AI 的话呢 ，AI 其中最重要的。分成了3个部分，一个是它的硬件部分，这个就是说是刚刚你讲到这个升腾的这个晶片，然后第2个就是它的软件部分，就是它的生态环境这个酷达的，然后第3个的话呢，就是要超越美国，这是它一个主要的目标。那么这3个目标一旦确定后呢，这个叫蛮力发展。然后呢，什么叫做大规模串联呢？请大家要注意啊，这个大陆这边生产的 AI 芯片的话呢，不是只有华为一家，华为固然是很厉害，寒武纪呢，大家不要忘了，寒武纪的话呢，就是在股市中大获全胜的这个寒武纪啊，2个这个浙江人，一对陈系兄弟嘛，那么他们本身来讲，这个串联呢，他们有没有可能相互支援呢？有可能，为什么呢？因为政府的大力支援，政策的支援，政策的支援的话呢，希望你们能够拿出一个东西，在软件、硬件以及在能够超越美国上，都能够具体的这个发展。那么政府的支援当中的话呢，除了钱以外，除了人以外，除了各种保证以外，最重要的是，因为 AI 芯片的发展需要非常多的电力。你有没有注意到大陆现在在发展电力的时候，简直是厉害的不得了？就昨天还听到了一个在空中就是能够发电的一个，在新疆啊用空中来发电的时候的这种情况下，更不要说是亚江计划这么多的电力的话呢，目的就是为了要促成 AI。那么大陆通常来讲的话，对于跟美国竞争的话呢，就是其实平常来讲都是尽量让美国没有感觉到这个威胁，但是黄仁勋他比较懂啊，他自己就在这一行里头。黄仁勋讲这句话的话呢，居然被那个 Steve Bannon 讲说要把他递解出境啊，这个都已经在美国长大的人要把他递解出境，为什么？他觉得说是长他人威风啊，灭自己的志气啊。黄仁勋讲这种话是实际的，为什么呢？因为 nanoseconds 的意思是1秒钟当中区分等于100块，100万次啊，对不对？这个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差别。我觉得黄仁勋没有讲实话了，实际上美国的话极有可能被大陆超越了。好，我们刚刚聊的很多都是这个 AI 的这个中美的争霸赛，在高阶的 AI 制程领域晶片。那我们现在也来聊，在成熟制程，现在大陆认为说未来可以确定搬下一城，那成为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成熟制程的大国。那我们先来看到的是成熟制程，包括因为它涉及的范围真的是比较广，整个全部的日常生活都会用到成熟制程，飞机、汽车、家电等等。那现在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说，虽然大陆还没有 EUV。
DUV， 但是现在宇亮生在上海的这一间宇亮生，它打造这个 DUV 曝光机，能够透过多重的图形技术生产到7奈米。蔡司德国的这间公司特别提到，他说其实 DUV 的重要性是超过 EUV 的，因为全球80%晶片还是要靠它撑起。那现在有一个重点的数据，到2027年，中国在全球的成熟制程占比会高达40%，连美国自己大部分都用中国的这个成熟制程的晶片，2/3美国商品都是用成熟制程。中经院现在做出了一个最新的示警，大陆有望提前2027年之前彻底的超越台湾，同样是在这个成熟制程。干哥又怎么看？我觉得这已经是不争的事实了。2027年左右，最慢2028年，大陆很可能就会超越台湾。知道为什么？因为中芯国际现在正在测试它既然是用，你说它用浸润式的技术，它现在竟然已经可以从用28奈米啊，然后去降到去做出7奈米的这种晶圆出来，所以我就认为说，其实老实讲一句，大陆它不管是弯道超车，或是它的学习模仿的过程当中，你H20晶片我还不觉得是很好用，刚刚大千讲的是吧？我还不觉得很好用，我走自己的路，为什么？2年前就开始制裁你了，2年前就开始管控你了，结果他们现在会发现，蔡司也发现啊，他说反而替大陆开了另外一扇门，因为大陆就走自己路，他就干脆走自己的路。虽然说他们现在只能够做出 DUV， 当然我们知道，它的最极致的表现当然是艾斯摩尔的这样深紫光极紫光机。可是那大陆现在它可以用这个深紫光机做出7奈米的晶片的话，那我想请问你一下，现在好看起来只剩下2年的时间，但是2年之内大陆半导体的变化非常大。它会跟什么？它会跟军武的那个系统的变化一样大，因为半导体是大陆整个国家在支撑的，甚至要比支撑任何的军事武器的发展。